了好了，我回头打给你，好吗？你他妈的连小事都做不好，就会像死狗一样站在这儿，白痴啊！现在就去做。喂，喂，啊你啊，没什么，刚刚气着了，怎么了你？你说。哦，OK 啊。你是谁？门神已经收好了。今天亚洲股市的整体表现，日本股市涨了6点，收报10029点，韩国股市。